Hello，大家好，今天我们来说一下 slice 啊，切片或者是切割，基本上这个跟 export 导出有很大的关系。那我们打开 Sketch 看一下，打开 Sketch 以后，我会想要用一个 Material Design 的模板，然后可以给大家做个 demo。因为之前我跟大家说过 export 嘛，你可以 export 一个图层一个 folder 在这边。右下角 Make Exportable，你点击之后可以导出各种形式 PNG、JPG、TIFF，然后你可以导成1倍大、2倍大、3倍大，这个之前都有跟大家说过。但是今天还有一个 Tips 呢，是要教给大家的是假设我在这里看到有个爱心，然后这边是三个 button 嘛，Favorite Trip，有爱心，有这个是 Favorite，第二个是 Bookmark。书签，第三个是 share 分享。那我在用 slice 的同时呢，我可以在 insert 里面选择 slice，然后点击这个爱心。那我大家可以看到左边的文件上面就会有虚线的 favorite，然后你导出的时候在右边也有预览，你就可以用这个 export 导出。点击 bookmark 的时候，你也可以用 slice。点击一下就是把这个。选中的地方选中，如果你想用左键按住，然后下拉的话，也可以 export 整个这个 slice，这个都是可以任君选择的。然后share 的话，我还是一样在这里给大家用一下 slice。好了，大家可以看到这三个图层外面都有一个虚线包围着，那么在左边的 folder 下面也可以看清楚。那么在我们导出之前呢，我如果想要把这些 assets 或者这些 icon 都要放在一个文件夹里面的时候呢，我需要做一件事情，就是在这个 favorite 左边，写一个母文件夹的名字，比如说我想叫它叫 folder，然后加个 slash 就是斜杠。然后在 bookmark 上面也是，然后在 share 上面也是。如果我加了同一个母文件，就是 parent folder 的文字的话，当我这三个 share 东西导出的时候，大家可以看到，因为所有的文件都被我选择了，然后我这边可以，因为我只想测试这三个小的 icon 嘛，然后我就highlight 这三个，然后不要 export all，不要全部都导出，然后导出这三个，我可以导出到桌面上。然后导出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它基本上这三个就是在一个文件里面了，而不是在分单独的三个里面。所以这个是要跟大家说一下的。还有就是基本上我会个人用切割用的比较少，因为基本上当你所有的 icon 都是一个图层之后呢，你选择之后你是分别都可以 export 的，你切不切都没有差别，因为当你导出的时候，它会自动的切割。所以基本上就是一个我觉得切割上来说可以用的一个 tip，就是说你可以在文件上夹上面，写一个就是 folder name，这个比较方便你 organize。然后我刚刚选择那个一个 shape exportable 的时候，大家可以看到这边 shape 旁边已经有一个slice 那个小刀的 icon 已经在旁边了，因为这个是可导出的，因为你摁过导出的时候，它就会有这样一个 icon 在你的标记旁边，所以这只是一个提醒而已。基本上就是一个比较小的一个 follow up 吧，就大家知道一下 slice 的用处就行了。那就今天就这样喽，拜拜。